这里是太阳下呢，我是瑞。今天主题呢，就为大家介绍开箱板模师傅全身行头，不管你是师傅、磨烫、学徒，都一生受用无穷哦。以上就是板模师傅必备行头。来，我们为大家介绍一下。第一个脚架、构图样、咖喱、按挤、导尺、柴米打工具、要不要拔钉子、笔芯、尺、水平尺、手电筒、墨汁、水线、手锯、2种雷射水平仪、冰箱、冰桶、跟个人背包，以及最重要的钉带，还有安全帽、反光背心。那钉带的部分也很重要，我选择这个2级钉带，因为它有这个护腰的，护腰真的很舒服，尤其我们背这么多重的东西，里面会放1寸半、2寸、3寸美利亚钉，甚至是钢钉。那这边呢，它有一个快速抽取钉子的，就是它这边有磁铁，可以很快速的抽取到我要的6分钉跟钢钉，都可以快速拿取。旁边的腰包我会放我的手机跟行动充，会放在这个腰包上面，跟以及重要的墨线，随时需要开线的墨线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个快速抽取，然后这是我的墨线会放在这里面。OK， 然后控图架的话，我就选择这个放控图架的。那整体搭配起来，它的配件还很多，可以看你要放哪一种配件，各个大大小小的包包。那传统的话是这一种，它会比较方，比较正。所以感觉起来比较没有那么服帖的感觉。我觉得它贴着我的大腿，让我觉得很舒服，在整个在走动或爬鹰架的情况下，不会那么大的负担。所以这是我的钉带。那大家一定会问说，我只是去打个鸟，我只是去支援一下。好，时间第一个不用了，脚架可以跟老板借，雷射可以选择哪一台。好，水线不用，或者也不用，我的水平仪、手电筒都可以不用。背包甚至也可以不要，只要带我们的钉带和以上的工具，就可以当一个很好的打鸟师傅啦。这次的配合的厂商是乐奇，上一下他们的后背包就是我本身带出去放私人物品的背包，它防水又防尘，清洗也很方便，只要丢进洗衣机跟你脏衣服一起洗就可以了哦。这边封上一下它的特别的肩带。那我们传统的板模师傅的肩带呢，一般都只是一个绳子，然后挂在斜背的情况下去牵住我们的钉带跟腰带，那并没有办法平均的去承受它的重量。这边特别的插这个肩带，可以抓住4个角，绑在腰带上。那我本身就是他们的钉带爱好者，所以我就结合一下给大家看吧。